老婆给老公打电话说女婿来家里串门了，可老公明白自己的女儿几天前刚被杀，并且她根本没有什么男朋友。此时房间里的黑衣人正在翻箱倒柜寻找着什么，男人赶回家掏出一把匕首，悄悄摸索进女儿的房间。黑衣人刚要出去，两人就这样隔着一扇门不期而遇。白老板对着门板就是一刀，黑衣人回手一个大逼斗，随后转身就跑。白老板拿起相框，发现自己留存的证据果然不见了。此时的他内心一阵绝望，而妻子却再次坐到了蛋糕前面给死去的女儿庆生。女儿去世后，妈妈彻底丧失了心智，而老白却只有一个想法，杀掉凶手，给女儿报仇。他一把扯下生日装饰，疯狂的妻子立马从背后抱住了老白，老白一把推开女人，摔碎了桌子上的蛋糕，可就是这么寸，妻子的额头撞在了尖锐的桌角，当场死亡。老白的身体直接瘫软了下去，随后他发出了一阵瘆人的笑声。是啊，自此以后他便了无牵挂，杀掉柳成俊成了他唯一活着的动力。老白将妻子塞进了冰柜，告诉他千万不要怪自己，要怪就怪柳成俊。而这边回到基地的柳成俊并没有找到 U 盘，资料早已被真正的凶手拿走，扔进了焚化炉。哥哥想起当初自己在医院的楼下看到天上飞着一个无人机，也就是说，无人机可能会拍到杀死郑满春的真正凶手，这成了破案的最后一丝希望。白老板杀妻之后，一直在寻找柳成俊的踪迹。他找到开出租车的7号陪审员，打探消息。原来20年前，7号也是福利院的安保人员。他性格暴力，经常对着孩子们非打即骂。那天他参与案件的陪审，竟然看到了福利院里曾经的一个孩子，此人便是5号陪审员。他怀疑是5号联合柳成俊一起杀死了白老板的女儿，两人即刻决定分头行动，一个找5号，一个找成俊。夜晚，5号正在等待7号的出现，此时眼前的一个美女瞬间吸引了他。5号想起此人便是开着摩托骂自己的小混混，他立马开着出租凑了上去。醉酒女孩薇。